能够用脚骑行的全封闭自行车，你有见过吗？它堪称是自行车中的超跑，不仅拥有汽车一样的主副驾驶座位，同时车内还设置有冷暖空调以及仪表盘和多功能的中控台，而它便是瑞典一家公司研发的 Twike 自行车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这款自行车取消掉了传统的车把设计，通过主驾驶两侧的操纵杆控制方向，其底部安装有3个轮子，保证了车辆行驶的稳定性。由于可双人同时骑行，不仅增加了传动效率，使用户骑行起来更加省力，同时它的内部还安装有7块63H 电池。这种顶配的设计，一旦骑累了，能够立刻切换到电力模式，直接转换成一辆电动自行车，且最高时速可达190公里。即使是没电了，通过脚踩踏板的方式也能进行充电，而500公里的最高续航能力足以满足你的正常出行需求，哪怕是出差或者旅游也没有一点问题。不仅如此，前方巨大的透明玻璃罩也是一大亮点，在刮风下雨时，通过雨刮器的帮助，它可提供极其开阔的视野。当不需要时，还可以将车顶拆下，成为一辆真正拉风的敞篷跑车。如此人性化的设计，试问谁不心动呢？